What's up？ OK， 现在来分享一下牵车到今天呢。今天是10月，现在是10月嘛，所以我大概已经牵了将近快1个月的时间。好，那目前呢，因为还不太熟悉这台车啦，毕竟我没有长时间的开车哦。那现在比较有碰到的状况，大概就是左前方偶尔会有一些摩擦橡皮的声音。对，那引擎抖动，我不太确定是不是正常的啦。那这个东西要等到可能跟其他车友交流过之后才知道，或者是说会去稍微做一些检查。这样，那原则上呢，就是非常好开。好 ，OK， 今天要分享新车牵到手之后驾驶体验的第2 part。那原则上，我们开这台车从接手到现在大概将近1个月左右了哦。开起来真的是非常顺利好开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唯一可能要比较在意的就是你怠速的时候，其实是真的蛮耗油的。那开车行驶的状态真的都还好。有一些仪表板啊、系统的部分的话，我会在这支影片里面跟大家稍微做一下分享。OK， 开这台车已经大概1个月了，不免俗要看一下油耗。它的油耗其实是非常强，因为这台车2.9，然后它竟然还可以达到每公升大概12.3左右。平均如果是高速的话，那市区当然没话讲，油耗当然还是蛮可怕的。或者是你怠速停车的时候一塞车，那个真的是在烧钱。然后我们看一下 Android Auto， 它同时支援2套系统。那我们现在用的是 Android， 因为我本身用Google Phone， 功能很完善啊，非常好看。那它也有 ACC 的话，我之前开高速也有试用过。除了车道偏移以外，基本上使用上都是非常的棒。目前开这台车呢，是可以说是完全没有碰到任何的状况，但有时候看到别人分享一些车况有问题的时候，还是蛮担心的。不过现在因为车厂都离我们算蛮近的，所以就小事。OK， 它有一个非常好玩的功能哦，就是节能模式啦哦。那你可以看到中心有一个地球。当你开车的方式很省油、很节能的时候，地球就是亮的。OK， 所以当你今天大脚或者是开车的方式非常不省油，你的地球会变灰色。比如说我稍微加一点深一点，我地球的星星不见了。那如果你持续以这种方式开车的话，它就会变灰色。有没有变灰色了？好 ，OK。这台车呢，我们在牵车的时候，好像第1周吧，有亮过一次警示灯，然后重新发动之后呢，它就消失了。那其实原则上是不是什么太大问题了？有车友的分享就是这台车呢，它的缺点就是太敏感，因为它想要追求车辆的完美，所以它任何的资讯只要有反应，它就会直接反应给你看。那对于喜欢开性能车，或者是说喜欢开这类车型的人，其实都有一点洁癖，所以大家才会说哦，这个车可能状况很多。那实际上它就是提醒，不影响安全。对，会影响安全的东西它都不会发生。所以这个车子其实就是这么鸡歪啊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想要分享一个它的音响，它是 HK 音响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。OK， 好，因为我上一台开是 Sienna 啦，所以音质上来说，对我来说其实是差蛮多的，因为这台车既给你动力，又给你安静的室内空间，所以你才有办法享受到它高档音响。像有一些朋友开超跑啊，或者是保时捷之类的车，即便你选到很顶规的音响，可能15万、20万，甚至到30万，你还是享受不到它，因为非常吵。你只要开高速，基本上是
根本听不到你歌在唱什么东西，连讲话可能都会稍微有点困难。OK， 总体上来说，目前这台车碰到的状况是这样。那还有左前轮呢，好像会有一些通病，会有异音啊。不过那都是早上冷车的时候有，所以根本很难拍到那个声音啊，所以我就没有想要拍它的意思。对，大致上跟大家分享一下。OK， 那就先到这边啦。